南投山区开始出现间歇性的雨势了，仁爱乡长他到庐山温泉区劝导民众撤离。南丰村的圣本笃加油站去年台风惨被土石淹没，所以被称作是最悲情的加油站。员工今年特别加装防水铁卷门，以备不时之需。加油站员工赶忙将办公室外头防水铁卷门放下，就怕土石流再度来袭。这个加油站呢，又被称为全台湾最悲情的加油站，因为从921大地震过后呢，这个加油站因为台风造成土石流淹没，已经连续淹了四次。位在南丰村的圣本笃加油站，去年受到卡努台风重创，加油站几乎被泥沙灭顶，员工心有余悸，加装防台设施因应，但是都还没清掉啊。对啊，会担心又过来加装这些铁门啊，就是防灾门那些，然后这个加油机也都有那个套子。仁爱乡长则是前往庐山温泉区撤离民众。多数店家放下铁门，有的甚至拉起封锁线撤离，只剩零星店家营业。撤离的都蛮顺利的，那就是总共有四家有营业哈，那目前就有大概两位。左右是守护他们的一个家园。危险性增高的话，我们会立即的强制来把它劝离哈。凯米台风袭台，南投山区开始出现间歇性降雨，中南部山区雨量最高可能上看1800毫米。目前游客已经全数撤离，重型机具也陆续进驻各部落，一刻都不敢松懈。记者王维斐、高宇绿科技高蔡正顺、徐凯迪 SNG 小组南投报道。